我们看一下数甲这一题，那这一题呢，它是一个三阶反矩阵，反矩阵计算很麻烦，但是我们稍微注意一下这一题的特性，它其实不太需要计算。首先呢，它给我们一个这个 ABC， 那它问的是什么呢？它问的是这一个，第一个呢，你就要注意到这两个的关系，这两个其实是什么？是它的列有一些交换，第一列跑到第二列去，那接着呢，第二列呢DEF 跑到这里第三列，GHI 就跑到我们的第一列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就是说所谓的反矩阵，就是这个是它反矩阵表示什么事情呢？好，我们先把这边先擦掉一下，它是反矩阵呢表示说怎样，我们现在这边是一个列的，那所以两个相乘要等于单位，但是因为我们要让，因为这个是列要换，所以这个把它放在左边，然后这个配合右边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呢，这里乘起来的结果是一个单位矩阵。好，那这样子我们要注意一下，它其实就是所谓的横值配，所以 ABC 就要配合这一个 A' D' E' 才会等于1。好，那可是现在的 ABC 呢跑到这边来了，所以呢它其实要配的应该是什么呢？A prime D prime G prime 应该要在中间这一行才可以 A prime D prime G prime。 好，那所以其实要选的话就可以选这个答案，其实都只有第五个。好，不过我们其他的也再检验一下，就像刚刚的这个，这个呢就要配合什么呢？就要配合这一个。好，那现在这个一样，就是它跑到第三列，所以这边要跑到第三行，第三行的确是这个。好，那开头的 GHI，GHI 现在原本是就变成是配合这个粉红色的这个，它现在跑到这里来，好，所以掌握到横值配。那另外呢，就注意一下，因为它是列交换，好，所以这边做列交换，那这边会做行交换，这是这里要稍微注意的细节。